好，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1月10号，我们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对盘后的一个总结和对市场的看法。那么首先我们看到的是市场对于今天采取上涨的这么一个 K 线的一个解释，是由于市场上对于未来也就是周四 CPI 数据的一个乐观态度带动了市场的上涨。那么我认为这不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解释，原因很简单，因为如果今天下跌的话，同样的标题还是可以用，就是因为下跌，那就是市场上对于 CPI 的预期偏低那么认为 recession 的程度加剧，那么我们怎么说都是可以的。所以我认为呢，这并不能代表我们对市场的完全的解读和它的一个原因。但是呢，这就是我们看为什么不能看新闻进行交易的原因，就是因为你后面其实怎么解释都是可以的。我们要对于这个盘面进行一个预期和分解。那么今天呢，重要的一个事件，就是因为鲍威尔今天要在早上9点钟东部时间进行一个讲话，那么他讲话没有引发市场上的一个波动，所以早盘的市场其实是非常混乱的，能感觉到市场上有多有空，也没有找到一个非常明确的线路。但是下午的时候，我们可以明确的发现市场上走出了非常强的趋势性的这么一个买点，或者说市场上走出非常强的一种市场的这么一个趋势和情绪，就是买多的这种情绪就被调动了起来。那么我们该如何去应对呢？我们在后面跟大家一起通过技术分析来看看后面的走势和点位。好，今天既然我们的题目就是谨慎看多，那么我们首先回顾一下上周我们在周末的时候视频跟大家分享了这个非常重要的发大财信号，发大财信号出现了以后，那么我们这里出现了 K 线的一个变色K 线的变色，那么这也代表市场的这个趋势在逐渐变强的过程中，那么今天出现了一个整个均线的上扬，那么出现这个中阳线代表着我们市场确认走出了这个部分十几天大约3周的这么一个底部的一个区间。那么我们可以回到一个小的范围内进行一个观察。那我们来看 SPX 当下的走势就是走出了这个小的一个区间，那么我们第一条黄色线突破了以后，昨天出现了一个回落，而昨天回落之后，我知道大家其实觉得那个 K 线非常难看，其实上影线在这个位置上并不能代表特别看空，我就跟大家分享的内容就是说这个位置上可多可空，不能太过于偏空。那么在这个位置上它今天又出现了一个反弹，所以你其实在这个位置上交易的难度是非常大的，因为上面2条黄线都代表着后面的很大的一个阻力，而你当下这个地方又是一个突破，所以我们在判断的时候就要去找它的损益比。那么你这个位置上空也好多也好，其实都要找到临近比较容易去做止损的位置。而对于我来说，我这里选择做多，是因为这里面的一个横盘区是一个做突破，那么突破就是突破，如果突破失败，我们就进行一个止损，这是我对这个第一个原因这个市场走势这么一个看法。那么后面呢，我们来看一下大盘的走势相对来说困难一些，但是小盘的走势在这个突破其实是更加的凌厉，而且今天这个位置是超过了之前的今天也就是昨天的一个高点，所以小盘在这个位置上的走势是比大盘要凌厉的，所以我觉得我自己在这儿做的也是 IWM。那么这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当下市场的这么一个状态，其实是相对混乱的那我们从资金方面该如何去看待呢？好，那么在资金方面我给大家分享几个。第一，首先我们要知道市场上是由谁有什么样的资金来推动，市场上的玩家都是谁，无非就是几个，一个是咱们说的互惠基金，就是那些看基本面的长期持有的这些基金，还有一些养老金，那么他们定投，还有一部分就是对冲基金，他们做一些经常是主要是做空方的主力。那么我们还有什么呢？就是当下也就是由期货大量期货带杠杆的这个 CTA 的基金。那么 CTA 的基金呢，现在是有几个点位，第一个是3893这个位置上其实已经是什么？已经突破了，所以突破了3893以后，可以知道 CTA 从原来的做空变成了一个做多，那么你直接可以记3900这个位置其实就可以了。那大概在这个位置上它变成了做多的动量之后，进入了一个买入的这么一个状态。那么第二个状态大家注意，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状态，就是什么呢？就是3962。那么3962是上面的这个位置，那么3960到62之间，大家如果要看到它在这个位置上就是继续向上的一个突破
继续向上的一个突破。那么如果这个继续向上突破在这个位置上完成的话，那么意味着将有更多的买盘进场更多的买盘进场，那么就会有更多的买入的资金进入到这个状态中那么我们还可以看到前段时间分享的就是市场上有大量的卖空，尤其散户做空的情绪来到了一个非常高的位置。那么短期内，这也是我为什么选择偏多的一个原因，也为什么我们这里出现了发大财信号的这么一个主要的一个因素。那么另外一个方面想跟大家说的是，如果超过4079，我知道大家很多朋友喜欢在4000，就想4000的话，我们就无脑的进行一个做空，或者说4000以上就进行一个做空。那这一点要小心的是，4079这个位置如果要过去的话，可能会引发非常大的一波排空，也就是意味着我们在这个位置上，你的日线向上攻，很有可能会形成突破趋势线的一波上涨突破趋势线的这么一波上涨。所以如果这个情形发生的话，大家一定要非常非常的小心和谨慎，就是在做空的时候不是无脑的做空，因为你的这个做空仓位进去很可能成为别人排空的一个燃料。那么这是我们3个非常重要的点位，就是3902现在已经过了3893了，所以3962，然后呢4079。那么当场的话，我们可以大家分析说，就是当这个 CPA 不仅它要多，是因为它当下还有20个 billion 的这个空仓。那么再跟大家分享一个事实，就是说对冲基金在当下大量的对冲基金对于科技股进行疯狂的卖空，也就是为什么最近科技股大型科技股卖的非常差，而且这个卖空的量非常大，而且时间是已经有将近10周，也就是1-2个月了。那么这个从我们 QQQ 的走势上是可以能看出来的。那么大家知道，对冲基金的操作往往是相对来说是市场的这个繁殖，当大的型的或者小型的这些对冲基金加在一起疯狂的卖空一个标的的时候，这个标的很容易进行上涨。所以在纳斯达克这个科技股的这个涨势中，我们可以非常的要注意科技股在后面的领涨的这么一个作用，因为在后面的话，这也是一个向上推动的力。那么我们可以知道，买盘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力量是股票回购，而股票回购在马上出现的我们的一个这个窗口中，也就是马上就现在是完全封闭的，就是这个要出现因为要出财报了，那这个窗口会逐渐的打开，也就是现在是股票回购最弱的时候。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苹果微软这些带有股票回购非常多的公司，其实在这段时间的表现加上这些做空是打得非常狠的，而这些做空的收回去和一些他们本身的回购的增加，将会增加大型科技股的一个买盘这是我们当下的一个分析。而我们的走势在我的 Discord 里其实写的已经非常清楚了，我再给大家重复一下，这里做空也好，做多也好，一定要设有一个止损，因为现在的走势其实是非常难以操作的。你可以去看空，你也可以去看多，怎么看都可以，但是我们要落实在具体的操作上。那么具体的操作在这个位置上难度很大。那么可以看到这个位置上，对于我做多者来说，我现在做多者来说，就是这个黄线，就是3870附近这条黄线，如果一旦贯破，我马上进行一个止损。那么我们再来看我比较喜欢分析的这种小盘1小时或者30分钟的话，明显可以看到它的走势是强于大盘的，而我的止损也就可以从现在的176块多直接推到我的成本价大约在180附近。那么这样的话，就是我的成本或者说我所担心会亏大钱的可能会大大的降低。那么在这个位置上呢，我们今天就是把这个小盘向上推一下，那么只要它跌破的话，我们会看是否这时变成了一个上涨趋势的一个终结，那么再说会不会下一个空仓的问题。那么当下的话，就是针对这个多仓进行一个止损提升的这么一个保护。所以说我们整个几个盘面看下来之后，我认为说当下市场是偏多的，而且我们从市场上的情绪也可以看得到而我现在给大家分享的，再去分享一下我们板块上是如何看待这个市场的。为了方便大家更好的讨论和学习，我们为粉丝们建立了交易之刃的 Discord 讨论频道，在这里大家可以跟很多志同道合的小伙伴们一起来讨论学习，分享股票的知识。好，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板块，今天板块的强度我们可以看到
今天来说涨得非常多的是 ARKG， 然后呢生化板块走得比较强，然后是 ARKK， 也就是市场的这个上涨的情绪是比较强烈的，而且市场的资金选择的是一个相对比较进攻状态的这么一个样子，也就是市场中比较 risk on 的这么股票的是涨得比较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在5天内走得比较强势的话，第一就是这个航空，之后我们在周末给大家分享了关于半导体板块的这种异动那么不管你是如何去解读它的这个消息是不是对也好错也好，那它是已经成为了整个市场中半导体板块上涨的这么一个什么原因。因为我知道很多朋友用半导体去做空，我非常能理解，但是我们看到的是半导体在这个位置上形成两边都是对称形态的次低，这是一个非常强势的特征。发大的信号出来之后，突破趋势线变颜色，加上均线上插，现在来到了一个阻力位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找了大约60多只半导体相关概念的股票那么这个半导体相关概念的股票呢，它连续3天那么在一个非常强势的叫 AEHR 这个股票这个股票的带领下，那么整个这个板块在3天都是出现80%到90%以上股票都是上涨的。那么第一天我们说周五是100%上涨，然后呢昨天即使出现了一个午盘以后的大幅回落之后，仍然是超过60多家中仍然有55家都是红的，都是这个上涨的都是绿的那上涨。那这个软件呢，中国的软件就是红的。那我们今天看到的仍然是有50几家是上涨的，所以说半导体行业或者说半导体板块是被资金买起来的。那么这个位置上，你即使错过它的做多，也不应该在这个地方盲目的放空，因为这个时候你放空来说，这个风险其实就是比较大的。我们交易的核心是不怕错过，机会有的是，但是千万不可以做错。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航空股航空股也是走的比半导体还强，这里已经来到了一个大家看也是左右对称，同时这里就是我们所说技术分析上的一个头肩底的这么一个状态，来到了一个颈线。因为它这里突破速度比较快比较强，我看这个航空股和我看半导体是一样的，都是准备选择当它形成了一个什么呢，形成向上冲之后的一个回拉在这个位置上形成我们说中枢也好，或者说箱体也好，形成了一个2次拉回的一个这种买点，这是我个人可能是最喜欢的这么一个状态。所以我会观察这几个强势的这个板块那个股方面的话，我已经在这里我会更新给大家，在 Discord 更新给大家。那么这里呢就不做特别的一个赘述了。那么整体上而言，大家可以看到市场上呈现出的还是一个相对进攻的状态，同时我也看到 VIX 就是这个恐慌指数呈现的是一个比较大的下跌，也就是比较大的这么一个下跌。所以呢，我们整个的这个分享来看，我们对于市场的判断来看，这里我仍然是持一个偏多的状态，并且设好止损。当下市场的走势是非常多的动荡，而且呢仍然没有回到全面牛市的这么个状态，所以我们的交易呢是谨慎前行不盲目空也不盲目多，而是保护好我们的本金进行一个防守反击的这么一个动作。好，那对于很多小伙伴们或者朋友们非常关注的，我们知道 ARKG 这个地方走的是比市场偏强，那么 XBI 呢整体上来说它已经在长时间的进行一个收敛，那么如何去做它的一个交易计划呢？我认为 XBI 在这个位置上，我自己的想法是，如果它在这个位置上形成一个下跌，那么我会看它下跌的力度，如果它的力度不够大，没有跌破差不多72这个位置上，那么这是一个我认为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买点。那么如果这个位置上形成了一个突破，那么我会毫不犹豫在这儿买突破，因为在这个地方已经盘整了非常长的时间，我们没有必要这个有任何的担心，它只要走出方向，我们就沿着这个方向去做就可以了。所以说现在的话，我仍然在等待它的机会那我不认为在这个地方盲目的看多或看空，去预设一个立场是非常好的交易计划，我会耐心的等待它出现这个机会。
那么个股方面的话，我主要针对的大型蓝筹股，那么就是像亚马逊。我们刚才说到了对冲基金对于他们的做空是非常多的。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如果从亚马逊的这个走势的角度上来看，那么对于大型的这个科技股仍然是我们投资或者说资产组成的非常重要部分。这个地方形成了一个上涨，一个凌厉的下跌，然后呢，这里又形成了一个缓慢的什么呢反弹，这里又是一个什么？大家注意，这个下跌，我们看到这个下跌的凌厉程度没有这个凌厉，那么这个也比它凌厉，所以说它的下跌的动能随着这个时间的推移而减低。大家知道市场上的很多资金，什么资金是愿意左侧进的？就是价值投资者。当他们进场的时候，往往不是趋势改变的时候，因为当他们进场的时候，市场未必进行一个趋势的改变，而当他们买入的时候呢，会造成股票下跌或股价下跌速度变慢，就是说没有那么快的下跌，因为底下开始有人在这儿兜底儿，开始在这儿有人进货了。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是明显的挤压的这么一个形态出现。那么不管你是用什么样的技术分析方法、基本面方法，我们分析过基本面，这里面不再赘述。那么亚马逊这里是低估的状态，那么这里又形成了一个挤压形态。那么对于喜欢抄底的朋友来说，或者说作为资产配置来说，当下的这个位置上其实是已经是来到了一个非常不错的有很好的这么一个投资的这么一个状态，就是对于投资者来说。当然我们投机者那么有另外的选股和操作的方法，那对于投资者来说，当下的亚马逊的这个状态和这个买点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那么我呢在这里分享给大家我自己的想法，供您呢去参考。那么如果你要是止损的话，其实这里也就是几块钱，大概跌破了差不多这个小的区间85块左右，那么就可以走了。这就是我今天发现的这样一个大型科技股的一个所谓的机会。好的，那么今天呢，我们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些内容。那如果大家喜欢我们视频，请别忘了点赞、分享、转发。我们明天再见，拜拜。